男孩送给女孩一只小鸟，可女孩却把小鸟做成了辣子鸡。前一秒男孩还在大快朵颐，下一秒他便冲进厕所呕吐不止。男孩找女孩单挑，身为巡警的自己却被一个高中女生虐成菜鸡。女孩不装了，其实一切都是她的恶作剧而已。可即便自己拥有超强的战力，还是免不了被同学欺辱霸凌。老师将女孩的奶奶叫到学校，声称如果获得不到同学的原谅，就要将她永久开除。奶奶慌了，她此时能做的只有下跪，但对方家长却依旧无动于衷。看着奶奶如此没骨气，素云纷纷离开。而得知眼前的母女一起在学校编造孙女的谣言，奶奶怒不可遏，直接上演了薅头发大战，场面无比劲爆。可年迈的奶奶并没有占到什么优势，发泄过后还是要想着怎么凑齐对方的补偿款，保住孙女的学籍。面对老人的付出，叛逆的孙女并不理解，她一直认为是奶奶的自私让她成为了今天的样子。老人再也控制不住情绪，坐在地上崩溃大哭。回到家里，